乌克兰的反攻取得了有目共睹的失败，经过三个多月的反扑，在付出了7万多人战死的代价下，最大的进展也只是打到了俄军的第一道防线，仍未真正突破这道防线。考虑到冬季即将到来，乌克兰在今年打到亚速海沿岸的梦想基本上只能是不切实际的幻想了，而要想来年再战，仍然看不到乌克兰有什么希望。俄罗斯通过防守取得的成功让俄军士气大涨，经过冬季的加固之后，乌克兰再次反攻的难度只会更大。而更加不妙的是，俄罗斯很可能在憋大招，等到乌克兰在冬季打不动的时候，俄罗斯可以通过导弹方面碾压级别的优势，继续对乌克兰实施大规模轰炸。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称，英国国防部在社交平台上发表声明称，2022年10月到2023年3月这半年里，俄罗斯对乌克兰的能源设施进行了重点远程打击，而到了2023年4月之后，俄罗斯巡航导弹的使用量有所下降，同时俄罗斯又在强调努力提高巡航导弹的产量，因此英国认为局势对乌克兰很不妙。英方的评估是，俄罗斯很可能在储备巡航导弹，在进入冬季之后集中打击乌克兰的基础设施。俄罗斯从去年10月份开始通过巡航导弹大规模打击乌克兰，尚不能确定是否是个例。之所以说可能是个例，是因为当时的情况迫使俄罗斯不得不升级手段。在去年俄军通过巡航导弹大规模打击乌克兰之前，发生了多件令俄罗斯愤怒的事情，包括克里米亚大桥被炸，北溪管道被摧毁，俄军在赫尔松等地被击退。其中克里米亚大桥被炸，直接点燃了俄军大规模轰炸乌克兰的导火索。另外需要注意的是，当时苏罗维金才接任总指挥没多久，他有着末日将军的称号，曾在叙利亚通过大规模轰炸，令当地的叛军、恐怖分子闻风丧胆。而今年这几个因素都没有出现，近期俄罗斯并未遭到什么严重的袭击，而苏罗维金现在也不再担任俄罗斯空天军总司令，且不再领导俄对乌特殊军事行动，因此是否还会大规模轰炸乌克兰，目前并无法确定。不过即便没有这些导火索，俄罗斯也有足够的理由在冬季大规模空袭乌克兰。进入冬季之后，由于恶劣的天气，前线的战事势必会放缓，如果没法进行和谈，以防守为主的俄罗斯需要采取一些措施，持续对乌克兰施加压力，远程轰炸就是最好的选择。这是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不对称优势，乌克兰几乎无法通过对等的方式进行反击，且乌克兰的防空能力也无法挡住俄军的大规模空袭。而正如英国怀疑的那样，俄罗斯明明在加大巡航导弹的产量，使用量却在降低，这些加速生产出来的导弹显然不是为了留到战争之后的。那么最有可能的情况就是在冬季宣泄到乌克兰身上。其实俄乌冲突进入2023年以来，乌克兰一直对俄军完全占据巴赫穆特耿耿于怀，此前已经发动多次大规模突袭，试图夺回这座据点。乌军每次进军巴赫穆特的路线非常固定，都是率先进攻巴赫穆特西南方向的克里什奇夫卡村，也就是大名鼎鼎的开村。这座村镇是东西两处高地之间的一处洼地，乌军始终认为控制这一区域是夺回巴赫穆特的先决条件，对巴赫穆特发动总攻前，首先要占据这一处据点。为了夺取开村，乌军确实不惜代价，为此消耗了大量的兵员装备。尽管曾多次短暂控制村庄，但最后都被俄军通过拉锯战给重新夺回去了，至今仍被俄方控制。由四个旅、大约1万多人组成的乌军混合突击集群再次对开村发动大规模进攻，依靠着猛烈异常的拼死突击，目前已经成功占据该村80%以上的地区。俄守军被挤压到开村东部剩余的几处房屋内，正试图保住这片区域。本次作战，乌军炮兵利用制高点的有利地形，对俄军阵地进行密集火力覆盖，并对试图转移的俄军突击队发动猛烈打击，给俄军造成巨大损失。乌军还动用海马斯火箭炮，对俄军在巴赫穆特方向的一处大型军火库精确摧毁。这处军火库内存放了大量可供卡52武装直升机使用的涡流导弹，被毁后无疑将影响本地区的俄军空中优势。此外，乌军还在巴赫穆特与 K 村之间的区域
发射大量油弹弹药，以干扰俄军连接两地的后勤补给车队。仅在巴赫穆特东南城郊，乌军油弹弹药就摧毁了俄军的一支后勤车队和一支突击队。乌军的无人机这次也派上了大用场，乌军第30机械化旅的狙击无人机向俄军阵地投射了大量的小型榴弹，摧毁了多处俄军防线。乌军还使用自杀无人机对俄军的炮兵阵地发动多次打击，让俄军的远程火力支援能力减弱。由于乌军这次夏季反攻已经消耗了大量的正规部队，于是在 K 村附近出现了一支特别的队伍，就是乌克兰柳特国家警察突击旅。该部队成立于2023年，虽然不是正规军，但其装备先进的北约制式武器，经常执行战术突击任务。该突击队在远程火力和无人机的配合下，直接冲入 K 村俄军战壕中，与俄军近距离作战，最终将对方赶出阵地。除了动用轻步兵进行突击外，乌军第三独立突击旅也派遣大量坦克装甲车，向俄军阵地方向发动打击。虽然这些重装备在冲锋中损失惨重，多辆乌军装甲车和坦克被摧毁，但仍然取得了一些战绩，靠着直射火力优势将俄军的战线继续向东挤压。由于俄军在这些区域没有布置太多雷区，乌军的坦克和装甲车得以迅速推进。不但雷区不足，俄军还使用坦克和装甲车对乌军发动反击，甚至连柳叶刀巡飞弹的数量也比较少。俄军反常的在火力上出现缺陷，致使乌军能够快速占据 K 村中心区域，并将俄军逼出 K 村东部。由于 K 村已经在多轮争夺中变成了一片废墟，俄乌双方都是在残垣断壁上作战。为了迅速在 K 村获得优势，乌军已经动用了增援部队加强攻势。除了 K 村，乌军还在对安德烈耶夫卡、库尔久米夫卡等据点发动新一轮攻势。只是乌军在安德烈耶夫卡的进攻并不顺利，装甲车的冲锋多次被俄军击退。战场升温后，俄军开始出动控天军和固定炮兵阵地配合，24小时内对乌军攻击方向实施了60多轮炮击轰炸，击退了乌军突击小组的四次突击行动。在 K 村地区，乌军仅仅在一个白天就损失了两个连约225名士兵、两辆装甲车和9辆卡车、一枚 M777 火炮和一辆冰雹火箭炮。为了堵住乌军进攻部队退却路线，俄军甚至动用大量真空弹和温压弹，沿着乌军阵地进行无差别轰炸，来不及撤退的乌军士兵甚至被活活憋死。目前乌军猛攻巴赫穆特南翼区域，试图尽快拔下这几处据点。 K 村作为最靠近巴赫穆特的据点之一，一旦被乌军控制，将对俄军非常不利。但这并不意味着乌军就有能力对巴赫穆特形成实质上的威胁。目前乌军为了攻破巴赫穆特南翼已经动用了预备队，这意味着巴赫穆特决战还没开始，乌军就不得不掏出底牌使用。俄军在巴赫穆特周边的防御非常坚固，有超过11个团的兵力在南翼部署。乌军之后想要继续推进，必然要消耗更多的部队和装备，而这也一切很可能是俄军诱敌深入的作战。